转苦成乐，转世成真了，心灵改革了，转换成圣，转染成净。是学生养性，少年有圣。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就轮到或学来导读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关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戒世人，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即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，二目所显真人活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所提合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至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截廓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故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万物上治万人上命，戒除异欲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权助善，以富压贫利令自昏，患者凡行庶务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抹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名佛家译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闻道明聪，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物勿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简恭，自诚无喜暗示无欺，
26慎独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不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寡笑白水一生结亲，绵不伤茶，直不宁榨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，敬语修身，与汤醉举，谁作罪人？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武林凡界，飞鸾显化，修身禅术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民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主地己。黄江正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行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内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德后辈，家言一行。婆媳着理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心。夫和妇顺，如骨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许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青。天地平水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俗，天下启蒙。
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此六自觉所乎一尘。孟子是性善事端之花，心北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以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杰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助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一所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朔漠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果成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独钟一心？工厂仔细，八卦芦荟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恋花言行。侍妾后戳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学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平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经传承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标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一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言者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五气，义气经中。唯独五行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登。亲哉勿乎，10叩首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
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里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传到山阳弥勒尊。无妨敕令记下身，说服蓝眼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颗，1颗，再颗，3颗，4颗，5颗，6颗，7颗，8颗，9颗，10颗手。再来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邵朝明，弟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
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诸菩萨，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慈悲做主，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疫情情降降到到最最低，低，不不再再扩散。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祈求争战止争止息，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世自所自导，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圣慈昭昭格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佛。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佛。好，各位浅显慈悲，或许今天就导读到此，感谢大家大家晚安。谢谢微信浅显导读，也谢谢各位铁传师、评论还有贴心大嫂们一起动静哦，晚安。感谢浅显慈悲啊！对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这点才是慈悲哦！大家晚安，感恩。各位点禅师，各位领悟，各位护灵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神灵认为